你呢？我已经吃过了，我只讨了一张饼，我吃了一半，另外一半留给你。龙小弟，你对我这样，我真的挺开心的。可是我吃不下。那你不吃东西怎么行啊？我好难受。龙小弟，我这个老大可能要先行一步了。别说胡话，咱们两个可是拜过把子的，说好了要南通党同生共死的，所以为了我，你一定要撑下去。我尽力吧。你知道我最怕什么吗？第一是恶，第二是丑，第三就是死。龙小弟，我也好想陪你回京城。可以的。我还想去收那些你欠我的利息。放心吧，人不死，账不烂。你一定要好好撑着。要是你不在了，我来账了怎么办？你不会来账的，你还会整顿吏治，革除疾病，让老百姓过上好日子。因为你是一个好皇帝。我之前说过，你是天底下最不该爱的人。可是我现在收回这句话，你真的很好。谢谢，谢谢你，老大，谢谢。所以你一定要撑住，一定要撑住，撑住来监督我。龙小弟，你哭了。原来龙珠是咸的呀。这是我第二次看见你哭了。其实，我原本以为，在我父母死了以后，我就已经是铁石心肠，不会再哭了。没想到，上一次我是为了百姓，而这一次，只是为了你一个人。有你这句话，我死也知足了。老大，你不会死的，老大，你不会的。